个人都拼了，而且是不一样的感觉。然后呢，立安还把我们之前的选手一起带回来了。嗨，伟林、嘉轩，还有子宇和嘎嘎嘎。嘎嘎哥哦，他名字好特别哦，嘎嘎嘎或星星星都可以，星星星一起都回来帮忙，这就是我们森林之王的大家庭。我们先谢谢4位，谢谢。嘎嘎嘎，要不要说2句啊？现场唱一个什么好好的，还是什么嘎嘎嘎？经典重现，你还记得吗？还记得吗？最经典的那一段，很深刻，很深刻。那来，因为哈林哥没看过嘛，还是你要别的，然后嘎嘎嘎。其实好像任何都可以嘎嘎嘎。例如这个，那几点今晚我就是要嘎嘎嘎嘎嘎，还有这个，跟着脚步，你一定嘎嘎嘎嘎嘎，或是这个，嘎嘎嘎嘎嘎。我还是唱我们不一样。好好的这份情，好好珍惜。嘎嘎嘎嘎嘎，我们不一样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。星星星，可以。哎，看第2次效果还是很好。他真的就在表演当中加这些啊。对，而且他也是清唱，那一次也是清唱，所以那点就在于他清唱他自己做特效。哇塞，你哪来那么大的胆子啊？赞，我要去效果非常好 YouTube 看一下。那现在森林之王最红的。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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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嘎，我们不一样。